哎，一会儿要出发了是吧？来，洗洗洗。来，洗洗脚，洗洗脚，宝宝。先洗上边，先洗上边，站着洗。来，洗洗脚，洗洗脚，我们就能上车了，是吧？来，嘴。哎呀，哎呀，我们的宝宝最可爱了，是吧？好了，后腿。哎，洗洗脚。来。你不洗脚怎么上车呀？我们每次都要给它洗一下。好嘞，看看。哎呀，尾巴也脏了，在地上。好了。好了。来，这是你的专座儿，对吧？坐，元宝，坐。对，宝宝好乖，让他坐，他就会坐着。是多少公里啊？279，到哪儿？包头。哦，咱们好像没有走过包头哈。咱路过了，咱上回没走包头，走了呼和浩特。对。啊，今天不走呼和浩特吗？包头完了才是呼和浩特，这条线儿。今天不去，到不了呼和浩特。呼和浩特防晒工作做得相当的好啊，500公里。冰丝套袖，脖子也护上了，必须也好，帽子也戴上了。来，我妈妈抱一会儿，抱一会儿，这儿。来，你怎么不过来？哪儿？哦，你抓我啊，宝宝！你抓我呀！它的指甲好长了，我觉得要给它剪一下。这儿白天还是有点热。是啊。35吧，好像还是32。32。前方路口右转。刚才把毛梳了一下，还可以。毛顺溜多了。进入218乡道。今天一天能赶到吗？能啊，必须。270公里的国道不会太那嘛，还这有个标志，不知道我们这个车让不让过，下去问一下。正好那边有警察。哎呀，他说这条路能一直走就是包头。可以哈。他说还是没有收费站。哦。风太大了，我看。关上吧，受不了。那边是刮风，这边已经下雨了，地下是湿的，而且下的不小，看见吗？昨天刚擦的车，哪弄的？我的劳动力就白白的付出了。这车白擦了。病的人呐，哇！哦，小心啊！哦，他溅到咱们玻璃上，什么都看不见呀。对。那咱们会不会也溅到他玻璃上呢？也会哈。
这两边积水挺深的，还小心哦。其实开的不快，它主要是水太深。你看前面的车也是这样的。我还躲着点水走。那没办法。一时有几秒看不见。对。对你一直开着这个雨刷可能好一些。对呀。这边终于凉快了，室外温度显示18度。今天这边有雨。啊，你昨天查了就说今天有雨，对吧？是不是还有大雨啊？我觉得天还是比较阴沉的。这跟过水路似的。这好像就是水。咱们去西藏那个路上有一段过水路哈。那这就是水。看前边两辆车，我觉得他们小车会不会有危险呀？进水什么的。对。前方有急转弯，急转弯，请慢一点。房车秒变快艇，水陆两用的。哇塞！我有一阵儿有几秒根本看不见他那车。是啊，所以很危险。其实开的特别慢。哇塞！觉得刚才那个车开的有点快。哇，慢点，慢点。尤其是在这个玻璃上有水还要会车的情况下，很危险，因为这个路很窄。这也没法做饭呀，下这么大雨。哇，什么都看不见，慢点啊！这种路太危险了。今天这边怎么下那么大雨呢？我们出发那边还挺晒的。刷的，我那刷的最快了。是啊。